111年地价税缴纳期限到11月30号。花莲县地方税务局表示说，如果税单遗失，可以赶快向税务局或者是13乡镇施工所来申请补发，也可以使用线上查缴税方式来缴款，方便又安全。而税务局也提醒民众说，要在期限之内缴款，以免逾期被加征滞纳金。111年地价税缴纳期限到11月30号，花莲县地方税务局表示，如果税单遗失，可以向税务局或者是13乡镇施工所申请补发，也可以使用线上查缴税方式来缴款，方便又安全。地价税11月份开征，缴纳期限即将在11月30号截止。那提醒乡亲记得依期限缴纳。那如果您还没有收到缴款书，那本局的网站有线上申办，或者是视讯柜台，或者是直接打电话到本局或是玉里分局来申请补发。那本县的13个乡镇市公所也都可以申请补发缴款书。那乡亲朋友可以就近来办理，以便尽快的完成缴纳。税务局也提醒民众要赶快缴款，以免逾期被加征滞纳金。如果是超过期限才缴纳地价税，会多收滞纳金。滞纳金的计算，每超过3天会加收1%，最高加收10%，并且会移送强制执行。那缴纳的方式，除了可以到代收的金融机构，例如银行、农会或是信用合作社缴纳，那税款在30,000元以下的，也可以到超商缴纳。那另外也欢迎乡亲朋友运用自然人凭证或是已注册的健保卡办理线上的查缴税。另外也欢迎大家运用行动支付工具来做网络的缴税，都相当方便安全。税务局提醒使用账户扣缴的民众，在11月30号前记得要存放足够的金额，以免扣不到钱也会被当作是逾期未缴税款。有任何疑问，可以向地方税务局来查询。记者吕慧欢迎报道。